这一款我们家这种装被子、装毯子用的，衣服用的，它的颜色呢是很高级的这个森林绿颜色，然后包边也是这样森林绿，然后这个两头我们做了一个就是加固的这个工艺。啊，这个手腕这个地方呢，是通过电压把它做上去的，承重力也很强。然后它这个料子呢是MT 料，就是全环保的这个料子，这个可以穿，没有穿孩子衣服都是可以的。它有尺码，有3个尺码，有大的。最大款是这个，还有中号的，还有小号的，这3个尺码都可以选择。我先拿给大家看一下，像小毯子、小衣服都是可以的。立体感也很强。